掉叶子了。剩下这么点叶子了，哦，又掉了一片。大树，大树，你别掉了，再掉你就光秃秃的了。大树，大树，你别担心，我这就帮你。哎呀，把叶子粘回去。有了有了！别掉！怎么办呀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找小兰，找小兰。这棵树可能生病了。啊，生病了，那怎么办呢？让我来查一查。书上没写。我生病的时候，只要盖着被子睡一觉就好了。小兰，小兰，我们也给大树盖上被子，让它好好睡一觉吧。有道理，可以试试。小兰，小兰，快一点，软软云朵伴着边。我们把它围成圈，变成被子盖上面。大树，大树，休息好，叶子不会再掉了。大树，大树，快睡觉，睡醒之后病就好。难道大树掉叶子不是因为生病了？啊，只剩一片了。哎呀，别掉，别掉啊。小红，快来。挡住风。大树放心，我们一定会保护你最后一片叶子的。哦，蜗牛跑过来了。哪里？蜗牛，蜗牛，你别再往前了，树叶要被你压掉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们可以把蜗牛搬走。我来。蜗牛先生，你换一条路走好不好呀？小红，小蓝，你们在做什么？小黄，这棵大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叶子都快掉光了。我们在守护它的最后一片树叶。别担心哦，大树没事。
啊？小伙伴别烦恼，大树还很好。秋天呀，已来到，叶子才会掉。哦，原来秋天来了，怪不得，怪不得。小伙伴别慌张，大树很健康，掉叶子很正常，明年春天还会长。大树大树别担心，明年你的叶子还会长出来的啊。秋天来了。橘子沉甸甸，挂在树上笑。小稻穗金灿灿，脑袋摇呀摇。苹果穿上大红袍，落叶风中飘呀飘，秋天来得静悄悄，惊喜真不少。啦啦啦，啦啦啦，秋天到，真美好。啦啦啦，啦啦啦，我把秋天来歌唱。